大家好，今天来分享的是 AI 赚钱工具推荐与对比。适合小白的利器很多，刚接触 AI 的人都会卡在同一个问题上。工具这么多，我到底该用哪个才真的能赚到钱？先给一个非常重要的结论 ，Edic 工具选不对，最多是效率低，但指望工具替你赚钱一定会失败。这篇内容不讲参数，不讲黑科技，只从能不能帮普通人更快跑通变现这个角度，把几款常用 AI 工具讲清楚。先说清楚，什么叫适合小白的赚钱工具？不是功能最多，不是版本最新，而是同时满足这3点。那个学习成本低；2那个出结果快；3那个能直接用于交付下面的对比，都是基于真实实操体验。ChatGPT 最适合小白的主力工具。如果你只能选一个 AI 工具，那我会直接建议你用 ChatGPT。为什么它适合赚钱？新手结构能力强，理解任务稳定，适合从0到1的完整输出，最适合的变现场景，内容代写、脚本生成、信息整理、方案梳理、一句话总结。来 ChatGPT 不是最花哨的，但是最不容易翻车的。Claude写作类变现的体验型利器。如果你的赚钱方式偏向长文复盘经验分享，那 Claude 的体验会非常好。明显优势，文字连贯，语气自然不容易。AI 味太重，更适合谁？ Either 已经确定做内容变现的人，尤其是公众号专栏 Newsletter， 新手也能用，但建议在已经知道写什么之后。Gemini 原 Bard， 信息查找与辅助判断 Gemini 原 Bard， 并不适合直接交付赚钱内容，但它在前期辅助上非常有价值。适合用来做什么？查资料、看趋势、做背景调研、验证方向，不适合用来做什么？直接写成品，称直接交给客户一句话。Alert 它更像研究助理，而不是主力输出。为什么会赚钱的人往往多工具配合？这是一个非常真实的现象。真正进入变现阶段后，工具分工会很清晰。ChatGPT 定结构、出主稿 Claude， Run 表达、写长文 Gemini， 补信息、做验证。他们关注的不是哪个工具最强，而是 Adobe 哪一步用哪个，最省时间、最稳妥。小白最容易踩的3个工具坑。频繁换工具，工具换得越勤，路径越乱。坑2，追新版本，版本升级 AI 赚钱升级。坑3，把 AI 当主角， AI 是工具不是项目。新手正确的工具使用顺序很重要。如果你是零基础，我建议顺序一定是大，先用 ChatGPT 跑通一次变现流程。2，大辣，再根据卡点引入其他工具。3大类的工具永远服务于结果，而不是兴趣，不要一开始就工具全家桶。一句最实在的总结， AI 赚钱的关键从来不是你用了多少工具，而是你有没有把工具用在能收钱的地方。当你不再纠结选哪个 AI， 而是开始关注这一步是不是在为交付服务，工具选择反而会变得非常简单。